夫君这手法很熟练啊。以前啊，我给母亲输过。是给母亲输，还是给谁家小姐输啊？你看，我输得好吧，也要被夫人责骂。早知道我就不干这活了。怎么，嫌烦了？我可不干。你别动啊。这是我早上出门买的，想着好些日子也没送你礼物，就把这个当定情信物吧。喜欢吗？喜欢，夫君可以啊，越来越开窍了。还是夫人教的好。你别骄傲啊，继续努力。不过这只能算是普通礼物，定情信物你已经给过我了。真是春风有信，良玉为媒。没想到我父亲留给我的玉佩，倒是给我讨了个好彩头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我替苏景真嫁给你，一嘛是因为被你堵到了房间里，那不是因为我识破了你用金铃子作案；二嘛是因为师傅吩咐我去盗这个玉佩，不然的话，咱们俩一官一贼，恐怕这一生都见不到了。你师傅让你盗取玉佩，为什么？听他说这玉佩跟泰州水案有关。泰州水案，那这幕后主使一定是苏国公了。可是他为什么会对我父亲的玉佩感兴趣？难道这玉佩背后有着什么秘密？不如我们去问问师傅。师傅，这是您一直让我找的玉佩。蓉儿，你早就得了这玉佩，怎么现在才拿来给我？那怎么可能呢？这玉佩是许慕辰最近才给我的，对吧？啊，是。罢了，慕辰，蓉儿宁可为了你对我隐瞒玉佩一事，可见他对你的用心，你可不许辜负了他。师傅，这个你放心。师傅，您知道苏国公当时为什么要让我们找这个玉佩吗？我当时只是受命让你去盗这个玉佩，至于它有什么作用，我确实不知。不过什么呀？不过许承嗣许大人不光才学过人，还懂得机关算术、奇门遁甲。你看这玉佩制式，和普通的玉佩略有不同。是有所不同。这个玉佩更像是开启某个机关的钥匙。父亲掌握了苏国公种植月星草的证据，那这玉佩就是开启藏匿证据之处的关键。那如果是钥匙，门在哪儿啊？你们看这一面，你看这梅花的纹路，和普通的梅花有什么不同？这个梅花有断纹。如果这梅花的纹路是许大人有意为之，那必定会留下什么线索。梅花，这个你拿着。母亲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你父亲生前做的梅花册。他去泰州之前曾说过，
泰州的桃花开得正好，回来时为我带一半夹在册子里，再补画一本《桃花集》。难道是那本书？师傅，我们先过去一趟。你发现什么了吗？墨镜说这本书是父亲在泰州时留给他的，可上面画的全都是梅花，我以前也没太在意。若那个玉佩上的梅花背后暗藏玄机的话，那这本画册9宫之意，法以灵龟，24为剑，68为足，左3右7，带9履翼，5居中央。穷算之机变，极巧于一家。艮，五行属山。乾，方向西北。那是什么地方啊？山西北，桃花谷。牧尘应该是破解了许大人留下的线索。你去召集我们水推磨的门人去寻他，我去找刘文楚刘大人调兵。调兵？以我这么多年对苏国公的了解，他一定会阻止许牧尘找到证据，让刘大人护送，可以确保万无一失。是。木木，木木，终于找到你了。公羊公子，你既然追到泰州来了，你是奉刑部的命令来抓我跟师父的吗？我……师父，你先走，我拖住他。公羊，我受奸人蒙蔽，犯下许多错事，自知罪孽深重，无可辩驳。但我今日确实有要事在身，不能与你纠缠。等我事毕以后，任凭公羊大人发落。师父，你说的什么话？公羊茂才，你若敢动我师父，先过我这关。木木，我辞官了。你说什么？现在的我，只是一介平民。至于水推磨的事情，和我公羊茂才没有半文钱关系。公羊茂才，拜见玉楼茶前辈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你从此便不再当官了？没错。许慕辰每日都要跟我争个高下，烦也烦死了。我也想清楚了，辞官不做更好，可以跟你一起逍遥自在的过日子。你少得寸进尺了，谁要跟你一起过日子？你跟公羊有什么闲话，改日再聊。牧尘办案受阻，需要你2人出手相助。是，你跟我走。许慕辰，他的事情我可不管。好，那你留下喝茶，我自己去。哎，你的事情我得管。有人跟着我们，别回头。苏国公的人吗？莫言师兄已经传信给京城了，依据路程，苏国公很快就会到台州。我已跟玉罗刹前辈打好招呼，让他带着我的手信去找台州的刘师伯。那接下来呢？去桃花谷，引苏国公出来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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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禀国公，派出去的人一路跟随，
在郊外的一处桃花林里，失了许慕辰的踪迹。桃花林。 程四，哎呦，国公，哎，国公，请坐。有件事我要说说你啊。你说这泰州城大宅比比皆是，你随便看上哪间，跟我开口便是。你何苦呢？在桃花林盖个茅屋，住着难受，啊，又费银子，小心回去弟妹说你啊。国公说笑了。 不过是一间茅草屋，费不了几两银子，还望国公回到京城，未在下保密便是。自然为了几个银子，弟妹不会为难你。不过程四啊，如果过几年，你还是因为几个银子而担心被弟妹责难，这可就说不过去了。国公教训的是，还好我夫人家境殷实，不许我大富大贵。 只求我有限的俸禄入囊，无愧于心。说得好！如果我们景国的人个个都如程四这般，那何愁不四海清平，国祚永存呢？啊！国公谬赞。好，你先忙。好你个许承嗣啊！出发！撤！就这儿吗？看这个桃花谷的布置，像我父亲的手笔。走，进去看看。我去那边看看。嗯。 夫君，夫君，这佛龛怎么是反过来的呀？
老爷，到了。金山，搜。是，老爷。遇到许慕辰，就地格杀。搜。老爷，这谷中地势复杂，杂草丛生，一时难以寻得许慕辰踪迹。许承嗣选的地方，岂是你们能轻易进去的？老爷，下面怎么办？通知少爷带着人马赶过来了吗？老爷放心，少爷已经在来的路上了。放火烧山？老爷不可呀！若是放火烧山，怕是不一会儿就会引来官兵，到时……官兵来了又如何？杀了许慕辰，烧毁了证据，我便还是国公；如若毁不掉，我就是景国的叛臣，越国的细作。如果我所料不错，许慕辰已经把这儿的消息传递出去了，他自己留在这儿做诱饵，引我上钩。那老爷来到这里，岂不正中了许慕辰的下怀？他只料到其一，未料到其二啊！我猜他想我贩售月星草，只是为了图谋私利，但他绝对想不到，我就是越国人。杀了许慕辰，万事无忧。如果此事不协，我们也可以从这里马上进入到越国境内。老爷说的是，放火烧山。是。当年的案子总算是水落石出了。
当年父亲与苏国公来泰州治水，发现赈灾官银被人私吞，更有泰州农民不是农耕，转而种起一种名为月星草的草药。父亲发现，这草药长期使用会损人根本，似是有人在泰州暗中操纵。而后在调查中，父亲截获一封密信，信中所言，苏国公原来并非我景国之人，而是越国派遣的奸细，一心想要弱我国力，以便吞并我国。虽然父亲找到证据，但无奈苏国公在泰州势大，父亲难以与之抗衡，只能暂时将所有证据留在此处，再将线索刻在了玉佩之上，以防不测。苏国公得知了父亲查出月星草真相，准备炸毁堤坝，掩埋证据。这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这是千万条人命呢！爹，怎么了？不行，我得找他问清楚。爹，你去哪儿啊？为了保全宜州百姓，父亲放弃了本能安全离开泰州的机会，前去阻止苏国公。那天之后，我便再也没有见到父亲。父亲死了，苏国公还污蔑他贪污，以次充好，反倒是掩盖了炸毁堤坝一事。父亲是无辜的。原来苏国公是越国人，怪不得做了那么多坏事。夫君，你看，有烟。看来有些人比我们预想来的要快。你把玉佩收好，他们没有玉佩就进不去入口。那边有缺口，我们赶紧出去吧。我们现在出去，岂不是正中圈套？如果我估算没错的话，刘师伯应该赶来了，就看我们的运气了。越国四大高手，你听说过？当年一语刺驾，大内是为倾巢而出，但他们还是跑了，小心点。许世侄，好见识啊！你身后的树林里，藏的就是许承嗣当年搜集的证据吧？没错。可谁又能想得到，给景国立下赫赫战功的国公爷，竟是越国的细作？你是不是觉得现在知道的有点为时过晚了？国公爷已位极人臣，出将入相，为何非要里通外国，挑拨纷争？到时候狼烟四起，伤害的还是无辜百姓。里通外国，许慕辰，你可知道，此地与我才是外国，两国相争又当如何？死的不外乎是些士族贱民，成就的却是我国千秋万代的伟业。真是丧心病狂，干了这么多坏事，你有一个晚上睡得安稳吗？这个就不劳许仙之挂怀了。只有死人才会睡得安稳。你以为你端了赵家，揭露了我的身份，那又能如何呀？景国的月星草生意，照样有人暗中扶持。不出5年，景国各地的州府都会像泰州一样，到时不费一兵一卒，我国将坐收渔翁之利，景国的大好河山都会成为我国的囊中之物。把持生意的人，难道是莫言师兄？蓉儿，
你在许慕辰身边待得太久了，我就是想留，也留不住你了。蓉儿，你师父命丧许慕辰之手，你现在不思为你师父报仇，却跟凶手混在一起。若你师父在天有灵，定不会原谅你的。国公大人，让您失望了，可我师父根本没死。原来如此啊！许慕辰，你对我层层设局，为的就是今天。若非如此，师父怎会看清你的野心？国公大人，看在我和景真的情分上，你们束手就擒，我们就留你们一条活路。那我就谢谢蓉儿的这一片孝心了。你怎么才来？你管我？我想什么时候来就什么时候来。师姐，你和国阳公子，你们俩……夫君。老爷，快走！快！是许大人。是。老爷，我们撤吧。灵儿在哪儿？啊，很快就到了。爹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师伯，景宁哥，刘文楚，看来景国真是没人了，把你都给派出来了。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苏国公，当年欠泰州百姓的账，你也该还了。就凭你们呐！刘文楚，待我率兵攻破景国，我第一个拿你祭旗。事已至此，你还执迷不悟？来人，在。拿下！在。快和我爹先走。是。老爷，快走！蓉儿。我
我爹他们已经走了。景宁哥，以你的武功，拦得住我吗？我知道我打不过你，可是，景宁哥，苏国公在景国做了什么你也知道，你要帮他一错再错吗？世间纷争大多是立场不同，哪分得清什么对错？怎么分不清？谋财害命就是错的，滥杀无辜也是错的，贩卖月星草坑害百姓更是错的，这都是天经地义的事情。蓉儿，你不是我，你不必跟我讲这些大道理。我是苏国公的儿子，是越国人，这就是我的命。你让我该如何回头？让我将我父亲交到紫宸寺法办，以他的所作所为，一定难逃一死。我也是个普通人，大义灭亲我做不到。蓉儿，你今天若是真的要捉住我父亲，就先杀了我吧。景宁哥，你走吧。谢谢了。景宁哥，下次再见的时候，我们就是敌人了。到时候，蓉儿，再也不见了。蓉儿，你怎么追上来了？六师伯已将越国人擒住了，苏国公人呢？苏国公，我没追上。我本来想去追他的，被景宁哥拦住了。他以命相逼，拦在路中间。我想着，苏国公虽然罪恶至极，但景宁哥至少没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。我知道了，没关系。你一定很生气吧？苏国公的事，我们还得从长计议。公羊茂才受伤了，我们去看看吧。吴丈，你怎么来了？还不是因为小秋。小秋自从知道少夫人你离开府以后，伤心的是茶不思饭不想，非得让我跟着大人来泰州，让我把少夫人你赶紧给接回去。师兄，公羊的伤怎么样了？没事儿，没什么大碍。倒是你啊，多关心关心你师兄吧。我拼死拼活的时候你不在，现在倒是忙活起来了，真是会马后炮。公羊茂才，你是不是伤口不疼了？疼啊，木木。你干嘛呀？公羊公子说的对，你师兄手无缚鸡之力，只能干这些杂活了。公羊公子再怎么欺负，我也只能受着了。你再给我装！师兄，我要是你啊，就不给他治了，让他自生自灭。木木，公羊公子啊，祸从口出。你要是想娶木木呢，就一定要谨言慎行。你的通缉令还在京城挂着，你信不信？哎，木木，公羊他威胁我。公羊茂才，你是不是想死啊？我不想死，木木，你赶紧忙你的，对不对啊，师兄？对，我口渴了，烧水去吧。公羊啊，你这要是娶了木木，可得小心了。夫君，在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
你不会是怪我没抓到苏国公吧？我夫人心存善念，我怎么会责怪你呢？况且这个苏锦宁也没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，就换作是我，也不愿意看见他死在我面前。只不过我没能亲手抓住苏国公，不知道父亲的在天之灵会不会怪我？这是我在父亲密室里找到的。晨儿，这是怎么了？跟谁又打架去了？爹，娘，公羊谋财造谣，外面的人都在说，我爹是穷酸秀才假清高，是个道貌岸然的伪君子。我一时没忍住，就跟他们打起来了。肯定是公羊家的妇人说的，看我不好好跟他理论理论。别，夫人，来，沐晨，爹跟你说啊，是非公理不在几句闲话，而在于世道人心。如果受不了别人的闲言碎语，那爹就不必当官了吗？是不是啊？晨儿才多大呀，你就跟他讲这些，他听不懂的。慢慢的，以后他会懂的。哼，哎，这个是爹刚做好的啊，拿去玩吧。谢谢爹。飞喽！飞喽！小心点儿，别摔着了。没想到父亲还一直把这个带在身上。他在危急时刻还不忘惦记着你。如今他沉冤昭雪，又见你长大成人，父亲在天之灵肯定很欣慰。自幼我父亲就离开了我，我倒是很想让他看看我的所作所为，让他怪我几句。谁说他看不到的？你忘了你小时候教我看星星啦？你看最亮的那颗，那颗就是父亲。说不定现在正看着你呢。夫人说的是。停车！老爷，你怎么了？爹，您没事吧？无妨，我就是有点口渴。你带我爹先走，切记照顾好他。我去找水，马上就回。明白，少爷。下，走。这。